疑似再到确诊者咳嗽吐血，让人心惊惊。有一次去载一个返家的客人，一路上看起来都蛮正常，只有稍微咳嗽。在休息站上厕所，下车之前都还蛮正常的，然后上车之后就听到他在跟他爸讲电话，说啊爸，我吐血了，照着我们就是机场里面的程序下去走192通报，因为他有可能是确诊者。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医师好辣。